常遇春是什么人？那是铜打铁铸的汉子，用大枪一指，突突呀，呸！老匹夫，俺姓常的宁愿站着死，不愿跪着活，乐意放箭，你他娘就放吧，爷爷卖给你了。呀，好啊，放箭！他这一传令，就听见3声梆子响，梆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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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梆，放箭，这是信号，真是万箭齐发呀！古代没有枪，这箭就代替这枪子了。有那么句话，大将军不怕千军，就怕寸铁。这弓箭的速度它快，啪啪啪乱飞，你知哪下射上你？到了现在，常遇春也就豁出去了，把牙关紧咬，舞动掌中的大枪，上护其身，下护其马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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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，拨打凋零。哎，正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候，双高大将武殿章、胡德海、汤和、邓玉、郭英，哎，这些人就到了。他们跟常遇春是前后脚，常遇春闯过卢沟桥，胡德海他们也跟着闯出来了。发现良乡县外边又是战场，弟兄们就明白了。胡德海在马上打两腿一看，大哥坏了，那怎么回事？武大爷心头沉重啊，除了龙潭又入虎穴，这还有援兵啊！我们得找这老六。看前面鼓号如雷，这跟谁打的？不用问，肯定是我六弟常遇春。弟兄们全玩了命了，一人舍命，万将难离呀！真好像虎入狼群一般，杀散援兵援将，就闯到叉车阵的近前。大家全傻了。胡子海一个，我他娘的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铁房子还带轱辘的，他人高马大呀，双脚点蹬，屁股离开马鞍子，他往里头一看，哟，咱老六在里边。说个老六在里边呢，这时候的常六爷夜已身中了3箭。那古代的大将头顶铜盔，身披铁甲，一般的弓箭是射不动，即使射中，伤损也不太大。虽然说这样，常六爷的血也流出来了，那也就是常遇春能顶得住，别人早都把命扔了。胡大海一看火往上撞，弟兄们，咱们老六要玩完了，快点把这铁房子搬开，把老六救出来。说搬开，能搬得动吗？那铁叉车重有万斤呢，那是人力能搬得开吗？有些人也不知怎么好了，抡开掌中的刀枪往上就闯，打算把铁叉车给砍坏了。砍的直冒火星，是温丝儿不动。哎呦，把武大爷可急坏了，心说这可怎么办呢？正在这么个时候，举子们也都赶到了。吴真一箭削了3手，单掌贺群帆，杀退援兵，举子们闯过卢沟桥，这阵儿也赶到良乡县。汤和一回头跟大伙打招呼，众位全都过来，大家这里来。举子们一看，哎呦，是乱石山的弟兄，大家也乐了，齐撒战马，乱斗交环，凑在一起。这时候就知道常遇春被困到镇里头了。
有良心的人是有的是，说想什么办法能把六爷给救出来。这些人有的主张下法，干脆咱抬吧，把这铁丸抬走就得了。有的人说干脆用兵刃就砸吧，把所有的招全使尽了，谁也搬不动。这可怎么办？把武大爷急得直跺脚啊！难道看着老六这就完了吗？有一些人有个最大的能为，实在不行咧嘴就会哭啊。可是哭能解决什么呢？说来也凑巧，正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刻，离着他们不远有座土坡，从土坡上来了匹马，马鞍桥端坐一人，对眼前发生的事情，这个人看得十分真切。再看此人把嘴一撇，乐了，哎呦，年年有饭桶，没有今年多呀，怎么天下的饭桶大聚会都在这儿呢？这句话说的可损点，谁也不爱听啊。等大家甩脸定睛瞧看，就发现在高坡上来了一人一马。嘿，马鞍桥坐的是个年轻的漂亮小伙，这小伙子跳下马来，平顶身高足有8尺5寸，长得是细腰炸臂，双肩抱拢，扇子面的身躯，这身条长得这个帅呀。往头上观看，带着3叉束发紫金冠，身披西川红锦百花袍，腰系兽面吞头丝鸾宝带，胯下压起一匹博龙驹，鞍颤交环是锃明刷亮。这匹大白马是膘满肉肥，毛管发亮。再看这个小伙长得眉分八彩，目若朗星，准头丰满，四字阔口，刷白的一嘴小白牙，通红的嘴唇，2个元宝耳朵。可以说那个鼻子，那个眼儿，那个眉毛，那个脸，这个五官长得这个端正，那可太帅了。小脸蛋长得坑坑洼洼，扒了茧子麻子，什么也没有，溜光水滑啊！真是在人群中的一站，好像鸡群之中的彩凤，乱草之中的灵芝，太漂亮了。这孩子腰中挎着宝剑，在手里托着一条闪闪发光的宝枪，书中代言，这条枪叫八宝脱龙枪。那么说这是谁呀？来的这个人是明英烈这套书主要的一员大将，有个外号叫宝枪将军，姓张，叫张兴祖。张兴祖是谁呢？他爹爹是沱沱太师耶律楚材的二徒弟，叫延甲太岁张九成，官拜泗水侯，在元朝当大官。所以这孩子呢是官宦子弟。张兴祖在小的时候受父亲的宠爱，就习学了武艺，什么弓刀石马步剑长拳短打马上步下软硬的功夫，在6、7岁的时候就有基础。张九成发现自己的儿子
聪明伶俐，前途不可限量。当老人的自然是高兴。为了深造这孩子，不惜重金聘请了一位武林的高手。这个人出家在普陀山，叫景玄真人，姓罗，叫罗老道。这罗老道是个武林大师啊，自从受聘之后，来到泗水关张九成的家里头，开始教张兴祖的能为。不有那么句话吗？名师出高徒，教的人呢是真教，学的人是真学。所以张兴祖虽然年纪不大，学了满身的绝艺。老师后来回了普陀山，张兴祖呢就在家里闭门读书，没事在后花园练武。他有祖母，有母亲，姑姑、婶娘，一大家子人。就是他父亲严家太岁张九成不在身边，因为张九成远在燕京陪王伴驾，老跟托托太师在一起研究国家的大事。最近一个阶段以来，张兴祖心血来潮，在家待不住了，非常想念他父亲。偏赶上嘛，又见着皇榜，说8月15，不管任何人，不管什么出身，都可以进场夺状元。张兴祖乐了，心里说话：10年寒窗苦，一举成名时。不管学文的还是学武的，都是一样。那我要进了京里头，压盖武科场，夺了头名武状元，人前显圣，傲礼多尊，我爹的脸上也好看，我还弄个一官半职的，那有多好啊！也不辜负我祖母、我父亲、母亲培养我一场啊。想到这儿，他跟他娘商议。他母亲刘氏夫人非常贤惠，说这个事儿，孩子你跟你祖母商议商议，只要老太太点了头，我就允许你离开家。张兴祖最后趴到奶奶的怀里头，非要求奶奶批准要到燕京去夺状元。老太太疼孙子，一开始舍不得放他走，最后一看张兴祖吃不下去喝不下去，老人家活了心了，这才点头答应。临行之时千叮咛万嘱托，让他路上多加注意，见他的爹要好好听话，能够进场夺状元就夺，不能夺就溜达一趟。就这样，张兴祖骑好了马，带着随身应用的东西，带了4名仆人，离开泗水关，赶奔燕京城。等到了燕京，进了泗水侯的侯府，见着他爹张九成，把张九成就吓了一跳。一见面，张九成把他拉住：“儿啊，你来干什么？”“嘿嘿，爹爹，我想您来看看。”“哦，到屋吧。”“你奶奶好吗？”“我奶奶身体可好呢。”“你娘呢？”“我娘身体也好，家里平安无事。”“那好，孩儿，我也想你，不过国家大事太忙，我没工夫陪着你，住2天就回泗水关吧。”“你……”张兴祖一听爹说这叫什么话呀？我是夺状元来了，我还没下场，能回去吗？白天他没敢问，到了晚上抽了个时间，爷儿俩促膝谈心。张兴祖就把来的目的跟他爹说了。
张九成不听则可，闻听此言是颜色变更啊！来到外头看看，左右无人，把房门关闭，低低的声音：“孩儿啊，你要得状元啊！爹，我觉着我差不多少，凭着我胯下马掌中枪，就夺不了状元，也能得一个榜眼或者是探花，最不起眼也能得个武进士。”张九成闻听一阵冷笑：“孩子，咱们家不夺这状元，咱也不缺这官当，还是这句话，你玩2天马上回泗水关，绝不能下场。”张兴祖何等聪明，一看他爹说话变颜变色，话中有话，这怎么回事？小孩就问，哎呀，问来问去，把个张九成问的没有办法了，这才把底给他揭出来。孩子，这是我跟你说，事关重大，绝不能叫外人知道。哎，您说吧，假功名假富贵呀，这个状元你读不得。你知为什么成立状元场吗？就因为起来18路反王，64路烟尘，72家倒寇，把个国家闹得乱七八糟。当今天子没有办法，跟各位亲王定了这么条计策，暗中设下10条绝户计。赶考的人不来便罢，要来了他们插翅难飞，一个都活不了啊！孩子，你哪里知道这个内情呢？到了8月15，这燕京城就是一个大战场，老百姓都得受牵连，何况是练武的人呢？听为父的话，你赶紧离开是非之地，回家去吧。张九成跟儿子这一泄底，没想到宝强大将张兴祖心里唰啦就一翻个，小伙子剑眉倒竖，虎目冤翻呢。爹，这叫什么事儿？这叫那么说当皇上的说瞎话，欺骗天下的人，这不成了昏君？小小的年纪不要满嘴胡言，明天你就给我离开燕京，走吧。张九成不允许他胡说八道，小英雄也不敢跟爹犟嘴，委屈的住了一夜。到第2天气呼呼的把自己的东西收拾好了，也没带着那4个仆人，就是光身一人，跟爹爹告辞。张九成等送到了门外，看看左右无人，又嘱咐了一遍：孩子，昨夜晚间为父对你说的，你千万要守口如瓶，不要泄露出去。一旦被当今天子知道，咱们家就得灭门呐。爹，我知道，我一定不往外说。路上不要耽误，马上回到泗水关，好好练习武艺。哎，我知道了。爷儿俩分手。张兴祖骑着马，低着头，一边走着一边琢磨这事儿。越想越恨元顺帝，越想越恨妥妥太师耶律楚材。他心里头说，这帮小子说人话不办人事，吃人饭不拉人屎啊！身为天子必须取信于民，没有信用你怎么能主持天下呢？你那嘴是说话呢，是放屁呢，把天下练武的人都骗了一网打尽，缺德带冒烟啊！
越想他越不服气儿。张兴祖就改变了主意，没听他爹的话，他也没回泗水关，出了北地燕京城，就来到良乡县。等进了县城了，张兴祖就想，我呀不回家，我就等着这个8月15，我看看15这一天怎么个动态，这10条绝户计是怎么回事。我学了这么大的能耐，如果有用我的地方，我能救出1个人来，我救1个；能救10个，我救10个。我多少也得办点好事儿，能这么缺德吗？所以说他打定主意进了良乡县，找了个最僻静的店房。如果找个大店房，怕被他爹发现。这背店房还真有，在良乡县西拐弯叫死牛胡同，有那么个王家小店。真到了憋死牛的地方，这个店房你想故意找都找不着，挺不起眼儿。但是张兴祖很称心如意。这掌柜的姓王，叫王伦，也没顾火气，就前后2层院子，房间也不讲究，看那意思1年也卖不多少钱。等跟王掌柜的讲妥了，包了2间房，张兴祖就住在这儿了。哎呀，这滋味可不好挠啊！就盼呐盼呐，等到8月15，这么长的时间怎么等呢？后来张兴祖把时间做了个安排，白天读书，夜晚练武，好好把武艺复习复习。就这样，每天晚上2、5更的功夫，练习拳脚、刀枪棍棒，最得意的练习自己的枪法。在这一天呢，张兴祖到了晚上没事儿，照常开始练功，先练了趟8仙拳，又踢了趟弹腿，紧跟着练自己的大枪。这条枪名叫陆河枪，枪法十分的奥妙，既有张九成的真传，又有景玄真人罗老道的真传。张兴祖练着也美，走行门迈过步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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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，正练得得意的时候，没想到开店的那掌柜的王伦在角门那儿来了。王伦一看，是呆若木鸡。